第336集。的确该好好管理军队了，晋武帝从善如流道，只是你们弄得动静太大，很多人到我面前说。说什么？梁王问道。筑城时造反吗？晋武帝没想到梁王如此痛快，道，你呀，真是什么话都敢说，心中没有阴私，我自然什么话都敢说。梁王义正辞严道，那些文官就会唧唧歪歪，微臣可是一片忠心，绝不会做大逆不道的事情。哈哈，说得好，心里没有鬼，自然不心虚。晋武帝道，最近你可察觉到京城异动？梁王一愣，不解问道，什么异动？陛下此言何意？晋武帝见梁王并不接话，也不知道梁王是真不知道还是假不知道。你那便宜岳父最近在朝堂之上呼风唤雨啊。晋武帝揶揄道，若是以前他断然不会说这样的话，可这段时间徐家的确越来越过分了，不光纠集了很多官员，甚至还拉拢不少皇室宗亲。梁王一听晋武帝的话，脸憋红了。不光梁王也不是善茬，呵呵笑了两声，道，哈哈，陛下，那是您的便宜岳父啊，自从继王妃去世，那已经不是微臣岳父了。晋武帝面上一愣，旋即苦笑道，哈，朕把自己绕进去了，你这张嘴得理不饶人。陛下说笑了。梁王道，微臣可不敢，说的也是实话。自继王妃那件事情，我现在想起徐家便觉得齿冷。为何？晋武帝明知故问。梁王苦笑道，哼，继王妃徐氏每年给徐家很多银子，每个节日都会送重礼，可是他为了撇清关系，直接把徐氏剔除宗族，微臣理解但不苟同。是啊，朕得知之后心里也是震惊，你家里那只是一个出嫁女，朕家里还有那么多要抢朕位置的皇子呢。晋武帝道，你和广陵王朕可以信得过，你们在关键时刻一定要保证大晋安定。梁王拍着胸脯道，陛下放心，异姓王只忠于皇上。那就好，不要只顾着盖房子，也要关注京城的局势。晋武帝提醒说道，回去之后好好部署，也许不久之后可以用得上梁王府的兵力。梁王大惊，不过面上不露，起身行礼道，微臣遵旨。梁王回去之后立即叫了阮浩君来商量对策。阮浩君正在吃晚饭呢，知道父王今日去皇宫了，不敢耽搁，急急忙忙吃过饭便来到父王的书房。浩君啊，你明日立即抽调300人来王府里，里里外外严密守卫。梁王交代道，至于那些盖房子的全部拉回军营，没有你的命令不准任何人出来，找军事家人盖房子，而且你每天都要和几个侍卫长见面，随时关注他们的动向。阮浩君见状心里大惊，问道，父王，京城里出了什么事情？梁王道，京城不久之后可能会大乱，我担心太多的军事放在外面会出乱子。是父王，我明日就去安排。阮浩君道，现在军事全部在军营里，暂时不用担心。是不是陛下说了一些什么？父王，你说清楚一些，儿子也好心里有数。梁王道，陛下估计发现徐家图谋不轨了。当真？阮浩君一问道，之前徐家稳扎稳打，他一直找不到徐家的疏漏，现在徐家异动，连陛下都知道了，估计是有大动作了。
陛下不会轻易说这样的话。梁王道，只是不知道徐家是针对陛下还是针对太子。阮浩君冷笑道，呵呵，有什么区别，根本目的都是那个皇位。你说的对。梁王道，现在无比庆幸徐家把纪王妃踢出族谱了，要不然我们也会跟着倒霉。徐家有大动作，还没行动之前就被陛下知道了，如果徐家还能成事，那真是滑天下之大稽。都是那个皇位惹的祸。梁王道，现在皇子都长大了，各自有实力，虽然有太子，但他们并不安分，都想拼一拼。是的，我们势必也会是各个势力争相拉拢的对象。阮浩君道，不光我们，广陵府、鲁王府也是。鲁王府太远，暂且不提。梁王道，这次我们要和广陵王府共进退啊。陛下和我说这些，不光光是提醒我，更是警告我。浩君，一定要牢牢控制军队，不能有任何闪失。是，父王。阮浩君道，明日我就去军营住下，亲自看管。对了，父王，我们王府这么多年写密信的方法或许已经不管用了，趁我们父子单独在一起，我们更换新的密信写作方式。新的密信使用方式？梁王道，你怀疑？是的，我怀疑我们密信的写作方式已经被其他人知晓了。阮浩君道，毕竟徐家正经控制两个侍卫长，这些事情泄露也不奇怪。梁王皱眉道，可一时半会儿我们也研究不出来新的密信写作方法。阮浩君听了笑笑道，父王，小九曾经和我说过一种简单又有效的方法。啊？梁王讶然，你媳妇把广陵王府的密信写作方法告诉你了？阮浩君摇摇头道，是不是广陵王府的密信写作方式我不知道，但我却知道现在这个方法好用，即使是广陵府的密信写作，我们知道了也不可能破解。梁王更加吃惊了道，世上还有这样的法子？阮浩君从书架上拿下一本书道，父王，之前教你的数字你可还会？会。梁王道，这和数字有关？我可以拿这本书举例，你我手里各有一本，作为上面的基础，然后用三个数字就可以表达出一个字。第一个数字是页数，第二个数字是列数，第三个字是一列里面哪一个字。阮浩君道，如果页数、行数、列数是两位数字。梁王一愣，点点头道，这的确是个好法子，那你用着这样的法子写一封密信，我们父子对对，看会不会出错。好。阮浩君应下，便开始写密信，密信都很简短，是为了迅速破译。梁王拿过阮浩君写满了数字的信，根据数字的标识，不一会儿就翻译出那封信。好是好，这个法子简单好学，也很好用，不过我们手里这本基础的书籍必须保密，若是被人知道了，很容易就破解了。梁王在称赞的同时，很快就看到了不足之处。父王说的是，不过小九又说了，我们每次写信可以用不同的书籍，只要提前说好就是了，这样可以大大降低风险。阮浩君道，父王，要不我们这次就按照这个来。梁王同意，觉得这也是一个好方法。行，那就兵法书吧。梁王道，军营里有这本书很正常，若是有其他的书或许会引人怀疑。父王说的有道理，那就听父王的。嗯。阮浩君道，他在军营里的书房里有一本和父王这本一模一样的。阮浩君回去之后
抱着杜九妹狠狠亲了几下，这让睡意朦胧的杜九妹突然惊醒过来。大晚上的，你这是作甚？杜九妹嘟囔道。父王叫你过去什么事情呀？你都没好好吃饭，肚子饿不饿？我让人给你弄点吃的过来。面对阮浩君的梦冷，杜九妹有些不解，这热情来得够快啊。小姐真棒。阮浩君道，我不饿，不用做了。看你很高兴，到底什么事情？杜九妹问道，十分好奇，希望阮浩君和她说，免得她在家里两眼一抹黑，对外面一无所知。阮浩君道，其实也没有多大的事情，今天陛下叫父王。阮浩君说了这些，和之前阮浩君自己调查的事情大同小异。杜九妹听了，心里了然，可同时又十分不解道：“夫君啊，这陛下哪有这么好心提醒父王？”“呵呵，你倒是看得透彻。”阮浩君侧躺着，用手掌托着脑袋，眼神灼灼看着杜九妹。陛下或许不是出于好心，不过他能这么说，也是为了警告父王，他什么都知道，不要有异心。那这样的话，你岂不是要在军营里常住？杜九妹问道。一想到这儿，她舍不得了。她已经习惯阮浩君在身边陪伴了，晚上身边有个人在，她睡得特别踏实。阮浩君心里有愧疚，道：“对不起，小九，军营不能乱，一旦乱了，梁王也保不住。只要军队没事，你在王府里也不会有事。”杜九妹想想也是，现在不是儿女情长的时候，男人还是要以外面的事业为重，道：“夫君说的是，你不在王府的时候，我会照顾自己的，你不用担心我，只是你要经常给我写信。”杜九妹想得开，阮浩君是为了王府，为了他和肚子里的孩子在奋斗，他支持，但这样支持的唯一条件，那就是阮浩君不能乱搞男女关系，他就和阮浩君一心一意的过。好，我每天给你写一封信。阮浩君道，如果我有时间，我就回来看你。阮浩君不能陪着杜九，心存愧疚，不过他会尽自己的努力陪伴杜九妹。嗯，杜九妹满意。夫君，你在外面一定要保重，我和孩子都指望你呢，你可不能有事。阮浩君百般哄着杜九，才让杜九放心安心睡下。翌日一早，等到杜九妹醒来的时候，阮浩君已经离开了。杜九妹用过早膳，紫琴送来广陵王府的信件，信里父亲说，最近让杜九妹少出门，多储备一些蔬菜粮食，其他的并没有细说。杜九妹也趁机给父亲写信，说了从阮浩君这里得到的一些消息，以供参考。从这天起，梁王府已经处于戒备状态，五步一岗，十步一哨。阮大管家得到杜九妹的命令，从庄子上购回来够吃几个月的粮食，至于蔬菜，即使不能储备几个月，但十天的量还是可以的。半个月过去了，杜九妹紧张的半夜睡不着觉，万幸并没有出大事，杜九妹可以松口气了。廖嬷嬷从丰府回来，带来了好消息，丰夫人已经有了身孕，杨氏已经带人住进了丰家，便让廖嬷嬷回来了。真是一个好消息。杜九妹道，廖嬷嬷辛苦了，先下去好好休息吧。廖嬷嬷没有离开，而是笑呵呵道，呵呵，老奴不辛苦，倒是世子妃这几日气色没有以前好，来，伸出手，让老奴给你把把脉。杜九妹也不拒绝廖嬷嬷的关心，听话的伸出胳膊。廖嬷嬷在杜九妹的手腕下放了脉诊，仔细的给杜九妹把了脉，这才笑笑道，还好，不过世子妃夜里要好好休息，天大的事情爷们盯着呢，你只要身体好好的，就是帮了最大的忙。嬷嬷说的是。杜九妹道，我老老实实的，不给其他人添麻烦，就是给夫君省事了。廖嬷嬷笑呵呵的，容光焕发道，世子妃还是这么聪慧，常言说得好，听人劝，吃饱饭。
我娘亲也整日说，听话的孩子少吃亏。杜九妹笑道，杜九妹前世就是因为不听父亲的话，执拗地认为那就是纯洁的爱情，最后那所谓的纯洁爱情葬送了父亲和自己的命。有时候逆反心理真的会害死人，杜九妹就是一个活生生的例子。这一世她在坚持自己想法的同时听取长辈的建议和看法，所以到目前为止她是幸福的。老奴下去了，世子妃自己好好休息吧。廖嬷嬷可以放心离开了，临走之前又是对子旭和子柔一阵交代。廖嬷嬷走后，杜九妹让子旭准备一些礼物给封家送去。现在文淑梅不仅仅是她的好朋友，更是她的嫂子。她怀孕的时候文淑梅送来不少好东西，现在嫂子有孕了，她也要送一些表达自己的心意。杜九妹还给美人爷爷舅老爷写信，恭贺杜家和封家人丁兴旺。因为阮浩君不在家，梁王府一到晚上就立即关紧各个门，士兵巡查非常严密。福爷爷让人给二少爷和秦儿送分礼的时候，务必告诉他们不要四处走动。杜九妹觉得应该提醒一声在守孝的阮浩明和阮秦儿。阮大管家虽然不知道王府里的机密事情，不过他从王府里以及京城里的氛围看出一些不妙。是世子妃，老奴遵命。阮大管家道，毕竟那二少爷和秦二姑娘也是梁王府的人。阮大管家去安排，这一次送去不少粮食。至于蔬菜，祖宅那里有庄户，现在天气热，有大量的蔬菜和肉食。这一次是阮大管家亲自过来的，交代其他人他也不放心。阮浩明见识王府里的大管家亲自送东西过来也是很吃惊，因为平时都是一个小管事送过来的。福爷爷，这次怎么是你过来了？阮浩明问道。这个人是父王的心腹，是祖父当年留下来的人，据听说当年还救过祖父的性命，现在这样的人父王也对其很敬重，在王府里很有威望。以前母妃在的时候，阮浩明虽然也很有礼，但却从来的没有这么客气。不过见二少爷比以前成熟稳重了，阮大管家也很高兴。老王爷当年在世的时候就希望家里可以人丁兴旺，这也是为什么阮大管家对阮浩明阮晴儿多加维护的原因之一。有时候杜九妹想不到的事情他都可以想到。回二少爷，这次送的东西有点多，老奴亲自过来比较放心。阮大管家道。虽然阮浩明称呼他一声福爷爷，但阮大管家没有忘记自己为人奴仆的本分，恭谦有礼。那多谢福爷爷了。阮浩明道，吩咐下人把东西收到库房，又对阮大管家说道，福爷爷，我那里有一些自己炒的茶叶，味道不错，不如一起去喝点茶歇息一会儿。阮大管家暗暗点头，这是要和他单独说话呢。二少爷能有现在的心智实属难得，以前的二少爷就是个不通庶务不通世故的公子哥，正好王爷也有话让他带过来，趁着喝茶的时候和二少爷说了，让他心里有数。那好，老奴有幸尝尝二少爷的手艺，荣幸之至啊。阮大管家随着阮浩明一起来到祖宅的一个小书房，丫鬟拎来热水，阮浩明亲自泡茶。阮大管家喝了一杯，唇齿留香，赞叹道，不错，味道不错。等阮大管家喝完茶，阮浩明这才轻声问道，福爷爷，现在京城里什么情况？阮大管家也不隐瞒，他这次过来就是为了提点阮浩明，见四周没人，压低声音说道，王爷让老奴特地来一趟，是想让老奴亲口告诉你，最近留在祖宅里不要出去。阮浩明讶然道，福爷爷，父王为何这么说？具体老奴也不知道，
家里面五步一岗，十步一哨，守卫很森严。阮大管家道，现在京城的街道上路人行色匆匆，巡查的兵士比平日里多出不少。阮浩明心里暗暗吃惊，再次小心翼翼问道，是不是王府里？阮大管家摇摇头道，王府里没事，世子现在一直待在军营里，王爷主持大局，二少爷记住一点就好，其他地方乱，我们梁王府可不能乱。京城里王爷不担心，就是对祖宅这里不放心。